陈展鹏同善文由呢日起社交平台报喜，公布佢哋嘅第一位宝贝女小猪比出世啦。去年结婚之后一个月，他们就宣布做人成功， BB 将会在猪年出世，所以乳名就叫做小猪比。詹平说中文名就未改，可能会交给家中长辈决定。而在 Phoebe 的社交平台就见到小猪比的英文名叫做 Quinta， 他又感谢医护人员和医生的照顾，令到他有家的感觉。其实小猪比上个礼拜已经出了世了，见 Phoebe 日前铺的生日相就已经发现她的肚子卸货了，不过因为太忙，所以这天才放出全家福和大家公布好消息。相中见到詹平揽住 Phoebe 就揽住小猪比，一家三口幸福到隔住个芒都 feel 到甜啊。现在 Phoebe 就坐月位地母乳，詹平虽然忙着开工，但她说自己都有一起学臭 B 的。